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9月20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9月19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64.35，收盘价是266.50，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67.85，最低价是在261.20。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幅值是达到了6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是收在了5日均线值的下方。量，当日的成交量是 1.037 亿股，较前一个交易日略有量增。KD 值，双线是继续下行，开口增大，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的下行走势在增强。MACD 双线是趋于合拢，开口变小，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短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的短期多头趋势在继续减弱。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9月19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长下影线的小绿 K 线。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那这样的线型啊，通常我们把它称作叫倒垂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下跌的行进中。通常在这个位置出现倒垂线，它是一根止跌的信号 K 线。那同时我们也会看到当日的这个倒垂线又有成交量又略有量增。所以可以确认它是一个止跌的信号 K 线。那能否止跌成功呢？要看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如果股价能够站上这根倒垂线的最高，也就是267.85，那么将会确认这个止跌。但是如果股价出现下行，也就是继续下行，跌破这根倒垂线的最低呢，将会继续开启下行的走势。好，这是我们对 K 线信息的解读。接下来我们来分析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9月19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给出了2个方向，都是带有条件的。一个是股价会出现下跌，收盘价在258附近。另外一个是收盘价会在272出现反弹。那第二个可能呢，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上，收盘价会在267附近。实际在9月19日收盘价是在266.5，出现了横盘向上。那至于我们预测的横盘向上，不仅在收盘价的点位上相接近，那走势呢也是基本相同的。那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这是一根止跌的信号 K 线，所以接下来我们先来看股价的上行。对于9月20日和之后的交易日，如果股价反弹或者上行，它的第一个目标就是279前高。那站上279呢，将会继续目前的多头趋势。但是呢，在到达这个目标之前，有2个重要的标志。一个我们刚刚提的，就是要站上267.85前高，要确认止跌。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标志就是当日 K 线和这根趋势线的交点在277附近。我们把图缩小来看到，那1号趋势线是特斯拉股价历史最高和之后的高点建立的头低的下行趋势线。所以我们说这个趋势线是重要的标志。既然是重要的标志，它一定是强压力，也就是说空头会守这个位置，那多头呢是要突破这个位置。好，所以我们说在到达第一个目标279之前，它是一个277是重要的一个标志位。
那一旦279被站上，继续这个短期的多头趋势呢，接下来的目标就是要站上299.29，站上它，我们会看到股价将会恢复自2023年1月6日以来的多头趋势，再次出现头高。对，那么这个多头趋势一旦被建立呢，我们说股价上行的目标将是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是414。我们说目标是历史最高，并不代表股价一定会到达这个位置，因为在到达它之前，上方还有很多的压力位，例如前面的这几个高点都是重要的，都是比较强的压力。但是呢，我们从目前的这个图形的形态来看，一旦股价突破了这个1号趋势线，那日 K 线图的这个形态将会被改变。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到达314这个位置的，因为我们会看到它是自2022年9月21日以来的下跌，那这一波急剧的下跌，在之后股价我们会看到是出现了反弹，在反弹的过程当中，在这一波下跌的强压力，也就是50%成本线这个地方212附近，那是遇到了压力，出现回档，然后再突破。那这个强压力被突破之后呢，实际上股价是很容易收复314的。对，所以我们认为股价一旦突破1号趋势线，300关口和314是很容易能够达到的。好，那么我们再总结一下，上方的3个目标是279、299，还有314。好，接下来我们来看股价的下行。股价如果下行，第一个目标依然是242，跌破它的目的就是瓦解目前的这个短期的多头趋势。但是在股价如果出现下行，在到达242之前，20日均线值将成为强支撑。强支撑通常也是重要的标志。通常在多头的趋势当中，股价一旦出现回档，并且收盘价跌破了20日均线值呢，那股价将会出现短期的空头趋势。所以一旦建立短期空头趋势呢，股价将会目标将会是242，所以20日均线值将成为强支撑。20日均线值在9月12日我们测算是在257附近，对，在这个位置。好，那242一旦被跌破，接下来的目标就是212前低。那跌破前低的目的就是要恢复自2023年7月19日以来的空头趋势，对，也就是再次出现低底低。那在到达212之前，我们给出一个中间目标228，它是一个强支撑。好，当然我们会看到还有下方的一条，也就是这一波上涨多头建立的这样一条底高的上行趋势线，它也会成为支撑。好，那这是我们对日后股价走势的分析说明。接下来我们来看看9月20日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之前在9月19日，我们给出的盘中观察位是在265，是前一日 K 线实体的下沿。那在它的上方运行是容易收高的，在它的下方运行呢是容易收低。我们可以看一下分时图。好，在
9月19日盘中的分时图，我们会看到它是在开盘之后有了一个冲高，在这个地方呢可能会有，我们不称为叫获利出场，或者股价因为开启了下行，在这个地方会有出逃的多单，然后呢股价是一路下行，但是在261这个地方遇到支撑，从这个位置开始，我们会看到股价是一路震荡上行，尤其是在午盘之后呢。它是在265上方运行的，所以股价出现收在相对较高的一个位置。好，我们再回到日 K 线图。好，那么在9月20日盘中，我们要给的观察位是这根倒垂线的最高在267.85，我们上移这条水平线。那我们关注它的目的就是说，股价在盘中如果能够在前高的上方运行，是很容易出现反弹，并且收盘价收高的。例如重新站上5日均线值。但是股价一旦在9月20日是低开盘，然后上方在267这个位置如果遇到压力而不能突破，也就是出现反转向下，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收低的，有可能会回补下方的这个缺口。那下方的这个缺口的中线在258附近呢，它是一个强支撑。好，这是我们给出这个观察位的理由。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我们有一个15%的多头仓位，分别是在8月28日收盘价257%，5%建仓；在9月11日收盘价273%，10%加仓。那这15%的仓位呢，如果上方没有获利，我们给的止损位一直是256附近。那到9月19日，这个如果在之前没有获利出场，目前是依然持有的。那在9月19日收盘价266.50这个位置，我们继续给出加仓的建议，也就是10%加仓，这样下来一共是25%的仓位。目前加仓之后的成本位应该是在267.2附近，所以这个仓位目前还是还没有盈利。那到9月20日，我们要给的止损位要从256提升到261，也就是这根倒垂线的最低。这是我们对于这个仓位的止损位。那这个仓位的获利的目标呢，就是我们可以给出目标的点位，一个是上方的这趋势线附近，在277附近，这是一个获利目标。然后285是缺口的中线，然后300关口，这是几个短期的获利目标。好。这是我们对多头的技术上操作建议。当然，我们说如果目前还是空仓，或者说是在这个地方有获利出场之后，那在9月19日可以重新建仓，也就是5%进场，对，然后止损同样是守这根 K 线的最低261，也就是股价的收盘价如果跌破了这个位置，应该是止损出场。好，这是我们对多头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的描述。接下来我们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那对于空头，在9月20日开盘之后，我们说一直在266.5这个位置，一直到上方279，一直都会有空头的建仓或者是加仓，然后他们的目标是要跌破20均线值，例如在9月20日是257，然后还有下方他们的获利目标是242。
对，那在这个位置建立的空头，他们的回补位应该是285和上方的300关口。当然，这个277也是他们的回补位。对，实际上空头的回补位都是多头的获利的目标位，也就是这几个重要的标志是多空双方要争夺的点。我们再重复一遍，是277到279、285，还有300关口。好，这是我们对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的描述。接下来我们来看看9月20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请能否在屏幕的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前一日 K 线最高是 267.85， 是这条观察线。第二个压力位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269到272。第三个压力位是上方277到279。我们再来看支撑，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前低261，第二个支撑是下方的缺口，在256.5到260.5，其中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是在257，第三个支撑是在242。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9月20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给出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反弹，我们会给出2个点位，我们依次来说一下。第一个点位就是股价会高开盘，或者是小幅的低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65.5，上方最高会到达274，然后收盘会收在273附近。那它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65.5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反弹。好，那反弹的第二个点位呢会更高一些。那如果是这样呢，它将是高开盘，或者很有可能是一个跳空的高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67，上方最高会到达277，收盘会收在276附近。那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高开盘或者是跳空的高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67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上涨。对，好，那另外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下行。如果出现下行，它应该是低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66.5，在这个位置。下方最低会到达258，然后收盘会收在263附近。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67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下行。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9月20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